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企鹅。今天我所在的位置是拍照的地方。这支 Vlog 主要是想让大家都知道我们拍照的过程是什么。大家都会觉得拍照就是一个很光鲜亮丽的工作啊，去什么网美景点就觉得那么简单，拍一拍就可以走。但没有，我们拍照基本上早上不能吃东西，就可能这个三明治都要过来拍照，饿到拍完可能到下午四五点才可以吃东西，至少要一两个小时才会有一两张好的作品。大家会觉得为什么拍到这么麻烦？因为我们拍照除了姿势、表情。你的眼神、嘴巴，还有你的脖子出不出力，双脚要高一低，手要怎么摆放，这些都是会让你的照片是否吸引目光啊。反正拍张照就是这么的累。今天就是带大家来看一下我都在干嘛。好啦，不要啰啰嗦，我就来先准备梳化了。我们要开化了。你今天过年去哪里？在家里剪片。你现在很像那种什么要去做雷射的护士阿姨。按订阅不用钱呐、啊。你不用一直拍吧，我的天哪！我们从早上十一点拍到现在4:08，我只吃了早餐，不过这也是蛮合理的。终于拍摄完我的什么？2019新春第一次拍照出体验。好啦，我们就欢迎我们的阿木大哥，大哥刚好跟老姨啊，阿木老师讲解一下今天的心得。气很过动，气很多，这是自然的。我在拍照的时候都会音乐，可以比较会随着音乐是什么，我觉得变不一样。气了拍又觉得他真的。很好玩，这样就不会无聊，对不对？调皮是赞美了，不然就是讲失控这样。好，那我来给你快速灌肠，然后在3秒让你回答。你觉得你拍的照片里面谁最难修？说目前拍的模特。对，我要思考一下。哎、欸，快问快答，你要讲名字，我要去思考一下。好了，那谁最好修？都不是好修啦。没有，基本上我觉得好修难修，有时候不是身材问题，是皮肤的问题。有些皮肤真的是很可怕。我直接跟他讲说，你照片超难修，为什么痘痘妈妈真的是有？反正很多人都这样嘛，对不对？哪有？因为那种粉瘤。不要再讲，我在给你台阶下，直到我下台阶才生气。好啦，如果喜欢我的影片，就帮我按喜欢，记得帮我订阅加分享。然后这是我们家不遇印象的摄影师，他自己在经营的，还蛮厉害的，所以大家可以去看看哦。拜拜。哎，我今天眼睛还蛮不错的，因为我前几天就是眼皮太肿，还记得我当兵的影片吗？偷贴双眼皮贴，我贴双眼皮贴是因为要让眼睛就可以支撑住，可能贴个一两个小时再拔掉，就会变双眼皮的。结果后面我发现当兵那次有成功，影片后面都会看到我很自然的双眼皮，可是隔几天之后都变内双了，GG。